大家好，我是欧本。今天给大家做一个全泰装都的一个开箱视频。这个是我们一个38尺的一个休闲钓鱼艇所用的泰装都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的电压是12伏，然后功率是100瓦。OK， 来看一下。可以看到这个做工还是可以的，这个是里面有灯芯，看看 shelf， 这个是可以旋转的，看大家这个操作界面，上下左右关闭，这样子，这个线应该有个3米左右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